最近咳嗽的孩子不少，孩子生病，最焦虑的就是爸爸妈妈了。团子妈，白老师，我家孩子已经咳嗽大半月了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干咳特别厉害，一阵阵的。早上起来的时候口里有黄痰，而且也不爱怎么吃饭的呢。邻家妈妈，白老师，我家妞妞今年3岁了，但是自从春季以来，孩子隔3差5的咳，一咳就是那种连吃进去饭菜都能吐出来，而且精神状态也不怎么好。今天自家孩子也开始咳嗽了，我马上开始做食疗给孩子吃。所幸今天统一给大伙讲一个止咳方，在家就可以制作的，而且存储时间也很长，在我家1年4季都还备着的呢。做法：1金桔用淡盐水洗净，用盐水洗，1克去蜡，2克杀菌，沥干水。2用小刀在每一个金桔的头和尾各画出一个小十字口。3起锅，在干净无油的锅内倒入冰糖2到3碗清水，大火煮沸，4待冰糖完全融化。在煮的过程中，可用干净无油的勺子沿一个方向搅锅内的糖，这样冰糖可用融化的更快。往锅内倒入已经洗净切口的金桔，倒金桔的过程中注意沸水不要溅出，以免烫伤。继续大火煮至水沸，然后转小火将锅盖盖上，焖煮30到40分钟，用待金桔出现半透明的状态，关火静置直至冷却。完全冷却后即可捞出沥干。捞出的金桔可以现吃，也可以放入干净的玻璃瓶内密封冷藏，喝时可用温开水泡服食用，每天2次即可。这个方子呢，很多宝宝很喜欢吃，宝宝喜欢，当然效果也会好很多。不过也有宝宝不喜欢吃的，那没关系，家长们不要强求，我们还有其他的方法的。甚至呢，宝宝有寒咳嗽、长期咳嗽、日咳夜海、经常拉肚子、长期便秘、吐奶、不爱吃饭等等，都是由我用过很好的方子。这些方子我整理好了，希望能让其他家长也给宝宝用得好，所以想都分享出来哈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